政府
萬琴姐，想必是俞伯牙大人，代勞上前施禮。心欲問先年人，身把誤會錯認了，難免同得心。穿過前有懷我，受喪的高天身，青燈紅顏，栽花雨恨，何決分手尋人，欲言又止，芳芬又蔓延，還待數口一人同甜困。呢位娘子有禮。先生有禮，請問可是俞大人啊？下官正是俞伯牙。這裏一闕新詞，乃亡夫囑咐，到此交俞大人啊。李王夫，懇請蘭卿撫正，蘭弟知聽。子期他已於月前因病身故咯。哎呀，我好箭手執雲心言應震撼，何其因今日永相分。言淚啊，驚晒，試問雙掛夫婦無如何能解困？若
實的老死總相參，何苦人生？只有仰天同一問寧許登門親拜望，無從慰藉老年人還請人令到墳前，一訴今晚情未泯他為現身從貧功立，至終不忘前約後君臨依。縱是咫尺隔陰霾陽，碧落黃泉也要依然心盼如此說，大人請訴訴情，燕梳手菊秋蟲，花明皆天陰。一般斷腸交人悲，不必禁晚風是愛人情何問？相思雲欲斷，何處三兩無針？名聲似惡人，知音無力查說，往粗長橋下，仙台參風山黃土。常憶去年邂逅，成緣分並壓言鄉村有
得千古恨今日份錢之債，為這一家
牙一曲，負戰無石雲。